OK， 所以打开 Camera 哦，所以我们再继续上一次停留下来的部分哦。 OK， 所以我就不等那么久了，其实还有很多个人没有进来，所以记得打开你们的 camera 哦。 OK， 还有几个还没有打开啊？ <咳>所以我们 continue 啊。 OK， 来，所以呢，这个的话呢，之前我们停留下来的部分就是这个 types of growth 啦。OK， 所以这个 types of growth， 所以呢，这个types of growth 的话呢，它就是会分为 primary growth 跟 secondary growth，primary growth 跟 secondary growth 咯。所以呢 ，primary growth 的话呢，它其实主要的就是它要让那个植物它可以就是 长得更高，根变长啊，然后呢，这一个它的那个 growth 呢，通常都是会 take place in the apical meristem。 OK， apical meristem 的话呢，其实就是植物最顶端跟最末端的那个 meristem， 所以我们就叫做 apical meristem。 对啊，所以如果你讲旁边的这里的话呢，其实它就是会有 lateral meristem 的。可是 lateral meristem 我们过后再来看啊。所以这一个初级的生长呢，所以我们就是会 refers to apical meristem 那边。对啊，所以大部分的植物它们都是最 basic 都是会有 primary growth 的。OK。 所以呢，再接下来的话呢，就是讲到这一个 primary growth 的，它就是 start when meristem cells in the zone of cell division of apical meristem are actively dividing。OK， 所以这一个呢，它的 growth zone 啊，所以之前我们就是学到，就是它有 growth zone， 就是会分为三个 growth zone 的。OK， 它就是会分为三个 growth zone。哦，这个我翻一下在哪里去了。 OK， 所以呢，我们就是会有 zone of cell division， 这一个都是会 happens in apical meristem 啦。然后过后呢，我们就是会有 cell elongation。Lastly 呢，我们就是会有 cell differentiation， 就是会变成就是有不同形态、不同结构跟不同的功能的细胞啦。OK， 一个特定的细胞咯。OK。 所以呢，这一个其实就是你可以看到 primary growth， 它主要就是这样啦。 OK， 主要就是这样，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呢，就是它也有这个 leaf primordial，OK， primordial and leaf shoot primordial 这一个呢，两个呢其实就是我们的那个叶缘基跟芽缘基。OK， 就是说这一个呢，其实它主要的就是要来 form 新的 leaf 跟 stem 啦 ，form new leaves and stem 啊 ，sorry， 这个我忘了写了，and stems，OK。 OK， 哦，所以它就是这样啊。等一下我拉一点。OK，
所以它就是这样了。然后呢，再接下来的话呢，它就是会 enables 那个 plant to increase in height。然后 lastly 呢， at the root tips, the root cap will become exhausted。所以这个 root cap 呢，其实是根冠。OK， 所以因为种子萌发的话呢，哦，它其实就是会长，它的那个培根就是会慢慢的变成根去。只不过这一个根呢，它一开始它就是会有 root cap 的。毕竟种子呢刚一发芽的话，它的芽跟它的根其实都是很脆弱，对啊，都是会很脆弱，所以呢它的那个根部的最末端那边呢，它需要有一个 root cap 来保护它。 OK， 只是呢当它一 mature 的时候，当一成长的时候呢，这个 root cap eventually 它会 exhausted， 它就是会不见掉，或者是会磨损到完全部， OK， 最终就会不见掉了。Yeah, 所以呢这个 root cap 其实就是要保护那一个培根而已。 OK 啊，哦，因为一开始种子的那个根是很脆弱的，所以它需要 root cap 来保护它咯。所以这整个呢其实就是一个 primary growth 啦。 OK， 所以呢 whereas 呢我们其实是还有另外一个是叫做 secondary growth， 只是 secondary growth 的话呢，它不是主要，它不是让那一个植物变长或者是变高，它其实就是要让那个茎和根变粗去，okay， 变粗。因为这一个的话呢，其实我们就是会有这个所谓的 lateral meristem， yeah， lateral meristem。 所以 lateral meristem 呢，它其实就是 consists of vascular cambium 跟 cock cambium 的，只不过这两个呢我过后再来告诉你们啊。 OK， 所以呢在这里的话呢， secondary growth 通常都是有木的植物的特征。OK， 因为它主要的就是要让它变成木 ，OK 吗？所以通常你可以看到有木的植物啊，比方说一些的果树啊，或者是香蕉树啊等等，它们就是有木的啊，所以呢，它都是会 undergo secondary growth 的 ，OK 吗？它都是会有 secondary growth， 好，所以这个通常都是会发生在 woody plants，OK 吗 ？woody plants，OK 吗？好，只是呢 herbaceous plant 的话呢，虽然在这里他们就是讲它是没有 secondary growth， 可是呢有其中一个例子就是 aloe vera， 它是有 secondary growth。 aloe vera 哦，应该是你们有听过吧，就是芦荟呀，芦荟其实它算是一个 herbaceous plant 来的， okay， 只是呢它是有 secondary growth 的，okay， herbaceous plant， 可是呢它有 secondary growth，aloe vera 啦，就是芦荟咯，啊，所以呢只是大部分的草本植物呢它们是没有次级成长的啊，它们是没有 secondary growth 的， OK， 因为这一个呢其实就是 woody plant 的特点， OK， 所以呢这一个 secondary growth 呢它就是会用到 lateral meristem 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如何使用这一个 lateral meristemOkay， 所以呢在这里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图片啊，okay， 这个图片啊，其实这个图片呢它就是会有讲到它有 cock cambium， okay， 你看到有 cock cambium 跟 vascular cambium 哦，所以这个 cock cambium 跟 vascular cambium 呢它们都是属于 meristematic cell 来的， okay， 所以主要的就是要 undergo cell division， 然后过后 elongation， 然后 lastly 就是 differentiation变成不同的细胞， OK， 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就是说 vascular cambium 呢它就是会在xylem 跟 phloem 那边哦， OK， 所以就是你的这一个 vascular tissues 那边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呢再复习一下，就是说我们其实 xylem 我们会分为 primary 跟 secondary， primary xylem 就是它primary growth 的时候出现的 xylem， 那么呢如果一个植物它有 secondary growth 的话，它就是会出现 secondary xylem 啦， OK， phloem 的话呢也是一样咯，哦，如果它 undergo secondary growth 它就是会有 secondary phloem 啦， OK， 所以呢你可以看到 secondary xylem 啊， OK 啊，它其实就是会在中间， OK， secondary phloem它也是会在中间， means that 呢通常在这一个 stem 里面啊，okay， 在这个 stem 里面啊 facing 中间啊， okay， 因为植物呢每一棵植物它的那个茎中间就是会有一个 pith 的， okay， 它就是会有一个 structure 我们是叫做 pith，
呀，它就是要运输它的一些的物质啦。呀，所以就像跟我们人类的那个骨髓这样，我们人类其实中间的骨头就是会有骨髓嘛。然后树的话，虽然它没有骨髓，可是它就是会有一个 pith 的。或者是呢，你可以去看一下那些树木、哦、已经是被砍断的话，你看看它中间，其实它就是会有一粒洞的。Okay, 它就是会有一粒洞，或者是你把一个植物啊，就是你街边那边的草草花花，你折断看，它中间其实也是会有 pith 的。所以呢，你可以看到 xylem 呢，通常都是会 facing inward， 然后呢 ，phloem 呢就是会 facing outward， 对啊，所以 xylem 在里面 ，phloem 是在外面。可是呢，当它一 undergo secondary growth 的话呢，这一个 primary xylem 它的就是会推出来咯，就是会形成一层的 secondary xylem， 它会推出来，你看啊，它就是会推出来。OK， 然后当然 phloem 的话也是一样咯， phloem 的话呢，如果它 undergo secondary growth 的话呢，它就是会产生出 secondary phloem， 然后呢它就是会推进去，你看，所以它的那个 secondary phloem 跟 primary phloem 是在一起的，然后 primary xylem 跟 secondary xylem 是在一起的啊、只是呢考试呢他有时候会 ABCD 那边问你们，就是这一个 primary xylem secondary xylem 它的 location 是在哪里啦，所以这一个你们必须要懂哦、啊、这一个你们必须要懂啊，所以这一个是很重要哦。 OK， 只不过呢在这里的话你可以看到 vascular ganglion 除了是它啊、不是啊，就是 lateral meristem， 它除了有 vascular cambium 以外，我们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叫做 cork cambium， 对吧 ？cork cambium。所以其实呢，我们植物呢也是会分为啊、外层跟内层的哦。所以通常比较就是分隔外层跟内层之间的那个东西呢，其实我们是叫做 cortex 啊。只不过这一个呢，虽然是没有出现在我们课程范围里面，可是它确实是在去年的那个 syllabus 是有的啦、哦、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哦，这个 vascular ganglion 那一边的部分啊，我们 vascular tissues 啊，跟树那个植物的外层呢，它就是会有一个东西分隔它们的，所以我们是叫做 cortex。 OK， cortex。 所以其实 cortexGambium 跟植物最外层的皮呢，它就是会 form 一个树皮 ，OK 吗？所以它内部的这个 vascular tissues 呢，其实是会慢慢变成我们所谓的 wood， 懂吗？木材，我们的木材其实是来自于哪一个呢？最主要的就是它的这个 vascular tissues 哦，尤其是 xylem 啦 ，OK 吗？所以这一些呢，它会 form 树木的木 wood 啊。然后呢外面呢，如果你讲 cambium 啊 cortex 啊 periderm 啊，这个其实是最外层啊，它其实是会 form 一个树皮咯、啊、树皮咯。所以树木呢我们就是会有分树皮跟木啦、啊、OK， 所以这个就是给你们科普一下啦、啊、所以除了这一些以外呢，这一个其实是 for your information，如果你真的是有时候、你在 internet 啊还是什么、啊、你 check 的话啦，如果他突然间讲 phloem 然后periderm 然后还有 phlogen 这些东西的话呢，其实他phloem 他就是代表着 cork， 然后呢 phlogen 他其实是代表着 cork cambium， OK， phloederm 的话呢其实就是 secondary cortex， OK、啊、所以这些其实是一样的 OK， 就只不过他们有时候会用不一样的名字啦Yeah, 哦、所以就是我就是怕有些的学生会去找谷歌聊，突然间碰到这一些名词、啊、所以这一个 slide 就是 for your information、哦 okay, 啊、树皮呢其实我们是叫做 bark、yeah, bark OK， 树皮我们是叫 bark， 然后 secondary xylem、啊、这个写错了 xylem， secondary xylem 呢最终它会 form wood、yeah, wood 啊给木啊，我们树木就是会有树皮跟木啊 ，OK， 所以呢，这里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有关于它的那个 secondary growth 里面的process，OK，、okay? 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process 啊。所以其实通常能 undergo secondary growth 的植物呢，它们都是多年生的植物来的。OK， 毕竟在你们初中里面，我不懂你们还有没有印象啦，其实植物呢它就是可以分为一年生
OK， 活了一年他就死了，二年生活了两年就死了，还有多年生可以活超过三年或以上。啊、所以呢，这个多年生的植物呢，通常他们都是会比较有这一个 secondary growth 啦。哎呀，通常都是会有这个所谓的 secondary growth 咯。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呢，就是说它慢慢的就是会 form 一个 wood。你看它本来是绿色的，变成褐色去。OK， 变成褐色去。主要的呢，就是因为它如果有 develop secondary xylem 的话，它的 wood 就会跑出来了。啊、它的 wood 其实就是会跑出来、哦、所以你可以看到第二年它就是会产生出 secondary xylem 跟 secondary phloem、啊哦、然后呢在接下来 third year 的话你看到它更加的厚、啊、它 secondary xylem 会更加的厚咯，所以呢 by right 呢你的那个 primary xylem 它就是在里面嘛，所以呢它就是会被 secondary xylem 越推越进去了的意思咯。Yeah, 所以呢 means that 就是你的 secondary xylem 越来越阔， phylum 也是一样越来越阔，所以呢就导致你的茎跟根会变得越来越粗，当然他们的 primary xylem 呢就是会越推越里面哦， yeah, 一直被推挤到进去里面啊。 OK， 然后 phylum 的话也是一样咯， primary phylum 就是一直被推到最外面去咯。 yeahOh, 所以他们就是会有这个 secondary xylem 跟 secondary phloem， OK， 所以这个就是会让他们变得越来越粗了， OK， 当然 cord cambium 那边也是会、也是会让它的那个外皮、啊、那个表皮层那边变得越来越粗， OK， 所以呢这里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你们课本那边的哦、所以呢它的那个 step 呢其实就是你看 step by step、啊、就是 secondary growth 它就是 starts when the vascular cambium divides actively through mitosis、okay 啊、所以这个 secondary growth 刚才我有讲了 vascular cambium 是要做什么呢，它要产生出新的一批的 xylem 跟 phloem、okay? 所以呢 vascular cambium 就是会负责 xylem 跟 phloem 的呀、yeah, ，所以呢，在接下来的话呢，你可以发现到这一个cambium ring divide inward to form new xylem and outward to form new phloem. OK， 所以呢，这一个呢，就是会讲解到 xylem 是 facing inward 的 ，phloem 呢是 facing outward。如果我们讲是 stem 的话 ，OK， 这一些植物都是 dicot 哦。OK 啊，这一些植物都是 dicot。Yeah, dicot 是什么呢？双子叶 ，OK， 只是在你们课本里面他们是讲 UDCOT 呐、啊，给、okay? 真正的双子叶咯。Yeah, 好，所以他们通常都是会 happen 在双子叶植物的。哦，所以呢，这里的话呢，你可以发现到就是 the new xylem tissues become secondary xylem and the new phloem become secondary phloem 咯。啊、所以这一个就是 step by step 啦、啊、OK， 所以呢 next slide 这个就是它的图片，看到它的图片就是这样，一开始它就是 primary， 然后过后呢它就是会有 cambium ring， OK， 然后 cortex 其实是它分隔植物的表皮层跟内皮层啊，内皮层呢它就是会有包含着这一些 vascular tissues， OK， 所以呢这个内皮层跟外皮层呢它其实就是会被 cortex 分隔的、yeah? 就是会被 cortex 分隔、yeah? 所以呢在接下来的话呢就是、一些些 extra 的东西啦，给一些些的 extra 东西，所以呢这一个的话呢其实在要怎样讲，在那个我们以前的那个范围里面啊，在我们以前的 syllabus 啊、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这里呢就是会有这个所谓的 cortex 哦、啊、一直讲 cortex 是怎样的啊， cortex 是这里，然后呢 epidermis 就是外层哦、啊、表皮层 哦， 哦这一个呢主要的就是讲根 啊， 啊如果是根的话，然后里面呢我们就是会有 endodermis、啊、我们会有 endodermis 就是它的内皮层，所以 endodermis 里面呢就是会有我们的所谓的 vascular tissues 哦，看到会有 xylem 会有 phloem， 中间就是 pith 啦， okay, pith 就是中间的
Okay, 当然它就是会有 pericycle 啦，只不过 pericycle 主要的就是要 support 它， yeah, 要 support， 要给它 support。Okay, pericycle 其实就是要 support 这一个中间的。Okay, 哦，所以就是这样而已啦。Okay 吗？哦，这个是 extra 啊，就让你们更加清楚 clear cut 它的结构是怎样。OK， 所以呢，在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 proceed， 就是下面两个的那个 process。所以呢，这里的话呢，你可以发现到它的 primary xylem is pushed toward the pith， whereas primary phloem is pushed toward the epidermis。所以呢，这一个就是 expected 咯。所以其实如果你的 secondary xylem 跟 phloem 呢越来越厚的话，其实它的 primary xylem 跟 phloem 就是会一直被推进去或者是被推出去外面哦，就是这样的意思。因为中间你可以发现到 secondary xylem 或者是 phloem 呢，如果一直变厚的话，里面的这一个 primary xylem 跟外面的 primary phloem 它们就是一直被推开就对了、啊、所以呢这一个叙述呢其实就是讲这些东西、啊、这一句OK， 然后呢过后呢你可以看到 as a result the primary xylem tissues are compressed to form a strong wood layer， 只不过在你们的课本里面呢它就是讲 primary xylem， 所以呢我其实是 suspect 它的课本好像有一点点错误， supposedly 它应该是 secondary xylem 啦、yeah, supposedly 这一句 as a result the secondary xylem tissues are compressed to form stronger wood layerYeah, supposedly 啊，这一句其实是 secondary xylem. Okay, secondary xylem. 好，因为 secondary xylem 它最终是会变成木的，因为它全部都是死到完了。Okay, 因为最终这一些 xylem 它会被 lignin 也一种 fiber， 啊、yeah, ，它就是会被锈起来，活活的包死它，然后弄到它变硬掉，所以它才会变成 wood。对啊，是哪一个什么？他说要改掉它了啊，你改掉了啊 ，secondary xylem， 对啊，所以你们就把它改成就是 secondary xylem，OK，、okay? 可以吗？所以呢，这个 secondary xylem 呢，它就是会 provide mechanical support。所以之前我们就是会有学到 xylem， 它是要做什么呢？它就是要帮助我们的 plants transport water 跟 mineral salt。可是它还有另外一个隐藏的 function， 就是叫 provide mechanical support。所以 xylem 它会有两个 function： 一 transport water and mineral salt； 二就是 mechanical support， OK 吗？ xylem， 所以 xylem 的功能就是这样， OK 吗？ xylem 的功能就是这样yeah, 所以呢这一个呢就是可以的话你们就改成就是 secondary xylem、啊、OK secondary xylem、yeah, 因为我没有改是因为我怕你找不到这一句，所以呢你就是你改掉变成 secondary xylem 啦、yeah, 记得啊。所以呢在接下来的话呢另外一个 last 就一个 step， 其实这一个呢 secondary xylem layer is compressed， there is an additional to the circumference of the stem、okay? which causes the epidermis of the stem to stretch and crack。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里面、yeah, 变得越来越粗了、yeah,所以呢它变得越来越粗的话， circumference 应该是你们有学过吧，在 mass mall 里面那个圆圈哦、yeah, 圆圈有多长，周长啊是吗、哦、圆形的那个周长啊 OK， 所以呢这个它的周长呢就是越来越大，导致呢它外皮不能支撑那么大的周长，所以呢就会导致它裂掉 OK 啊，或者是 crack。 所以呢你们可以发现到那些有木的那些树木啊，它外层为什么粗的很粗糙的，就是它的那个它的那个树皮啊就是破破烂烂的，就是裂裂裂裂裂那种的，就是因为它的 secondary xylem layer、哦、越来越粗越来越粗了，所以它一直 push 出去，弄到它的 circumference 越来越大，所以越来越大了呢，最终它的 epidermis 支撑不了了嘛，所以它就是会被拉拉长，甚至是会 crack 掉了，
所以你才会发现到我们的那些树皮其实是很粗糙的、okay? 所以它就是裂裂裂裂裂那种的、okay? 所以你不相信的话你其实是可以出去外面、啊、过后啊上完我课过后啊出去外面去碰一下那些树木、okay? 它其实就是裂了、okay? 只是你不要去碰那种、那种年轻的啦，你要碰的话就是碰那种老树啦、okay? 你才可以看到那种刚刚生长啦，你是看不到的。OK， 然后呢，在接下来的话，其实我们还有另外一个 cambium 是叫做 cork cambium。OK，cork cambium， 所以 cork cambium 的话呢，它主要的就是要负责 cork 啊、跟那个 cortex 啊。所以因为我刚才有跟你们讲过嘛，这些 cork layer 啊跟 cortex 那边呢，它最终是会变成树皮的。OK， 会变成树皮，所以呢，一个是 focus on 木。OK， 你可以看到 vascular cambium 是 focus 在木的，然后 cork cambium 呢，它是 focus 在 bark 的。OK， bark 就是叫做树皮咯。哦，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呢，这里呢，它就是会有讲到 cork layer protect the stem from insect and pathogen attack when the epidermis is cracked。OK， 因为我们的那个 secondary xylem 一直变厚呀，变粗，然后呢，就导致它的 epidermis。裂掉嘛，所以裂掉的话自然而然外面的昆虫跟外面的细菌或者是病毒一定会跑进去的嘛，所以植物呢它其实就是像跟我们人类这样，它们也是会有防疫系统的。 OK， 因为我们人类就是会有三层嘛， OK， first second third 嘛、哦、所以呢其实植物也是一样，它也是会有防疫的 defense mechanism 的。所以呢这一些 cork layer， OK， 这些 cork layer 啊，好、哦cork layer 这里我有吗？这里没有哦。啊，所以这些 cork layer 啊，这些外面啊，这个应该是可以看到吧，外面啊。OK， 所以呢，它主要的呢就是要保护我们的树木咯。对啊，因为它一直裂嘛，所以呢，我们的 cork 就是要保护它咯。看吗？所以就是这样。好，所以呢，除了这些以外呢，其实啊、你可以看到这一个就是我们的 secondary growth at the root 哦。呀，无论是 shoot 也好 ，root 也好，呀 ，stem 也好 ，root 也好，它其实它的那一个啊、那个什么，它的 process 都是差不多一样的，就只不过呢，在你们课本里面，我又看到有一个错误了，看到这个 phloem 吗 ？F 改成 B， 呀，改成 B 啊 ，B H L O E M， 改一下 ，OK， 所以改一下哦 ，phloem 吗？B-H-L-O-E-M B-H-L-O-E-M OK 啊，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慢慢的就是会有这一个褐色的东西。给、okay, 褐色的其实我 I believe 它就是它的那个 wood 跟 bark 这些东西啦。 OK 好 OK 啊，所以就是这样啊。So you know, the root of plants also undergoes secondary growth in order to increase the circumference of the root. The secondary growth process at the root is the same as the secondary growth of a eudicot stem. Yeah, eudicot 其实就是 dicot 来的，只不过之前我有跟你们讲过，因为现在呢，我们就是他科学家、啊、他的归类，他们就是把 dicot 改成 eudicot 啊，因为最近他们就是发现到有一些的植物。OK， 它从以前到现在它改了，它变掉了。OK， 所以呢其实 eudicot 呢指的就是它从以前很久很久很久以前它就已经是 dicot 了，到现在它还是一样是 dicot， 所以呢它就是不受环境的影响，也没有进化也没有退化，所以呢这一些我们就称之为 eudicot。 OK， 因为毕竟有些的 dicot 的植物以前是 dicot 了，可是现在又变掉了、yeah? 所以它又变掉不一样的 pattern 了，所以呢他们就一律当成是 eudicot 真正的双子叶植物、yeah? 所以就是这样的来源。 OK， 所以 OK 吗？这里什么问题吗？所以呢你可以发现到、stem 跟 root 其实它都是大同小异的啦、yeah? 所以你可以发现到它的那个 secondary growth、啊、它 process 呢来来去去就是跑不掉 secondary xylem secondary phloem，它、okay, 就是跑不掉的。只是呢 root 跟 shoot 呢它的那个 vascular tissues、啊、它的布阵它的排法
就是 secondary xylem， 它就是圆圆圆圈，加美美的 ，OK， 外面是 phloem， 里面是 xylem，OK，、okay? 一圈哦 ，OK， 记得、啊、它的 pattern， 因为这个考试也是会问的。然后 root 的话呢 ，root 的话就是会有怎样的十字架 ，OK， 它的十字架就是它的 xylem， 然后外面一层呢，看到吗？看到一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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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蓝色的这个，啊，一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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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一个就是它的 phloem， 看这个就可以也可以。Okay, 十字架就是 xylem， 十字架的旁边的角落啊，给、okay, 上下左右这一个角落啊，它都是 phloem， 给、okay? okay、吗？好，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root 哦，其实也是一样咯。你看它的解释，vascular ganglion， got ganglion， vascular ganglion 要做什么？它要 form secondary xylem， okay inward。Secondary phloem outward 一模一样，然后呢 ，vascular ganglion 它就是会弄到 root 变厚掉了，然后呢 ，got 又是做什么呢 ？got ganglion， 所以它 actively to form got cell， 所以 got cell provide protection to the root tissues。啊，只是呢这一些 process 呢 ，secondary growth process 呢，在之前的 syllabus 里面，它通常都是会比较少出 essay 啦。如果讲要出的话呢，它都是会在 structure 那一边， OK 啊，都是会在 structure 那边。如果万一它真的是有出现在 essay 里面的话，如果你有把握的话呢，我就建议你去写咯，没有把握的话就不要去碰它啦，因为毕竟很少人会去读植物的，对啊。很少人会去读植物啦，只是我就不排除有些学生会去读啦，所以通常呢如果你有把握你就写，哎呀，有把握你就写咯， OK， 所以就是这样哦， OK 吗？这里，所以其实在你们课本里面呢，就是尤其是在这个 processor 下面呢，有一个是叫做 bioexplorationOK， 所以这一个部分呢，其实就是在讲这年轮 ，OK 啊，年轮。所以可能你们初中有老师有告诉过你们呐、啊，年轮到底是什么啦？好、哦，所以 before 我解释这个部分之前，我们时间还少过一分钟，所以可能会断开啊，所以要注意一下。好、哦，所以这个年轮呢，其实就是我们可以分辨得出植物的年啊，就是岁月咯，就是说它有多少圈，它就多少岁。啊，它有多少圈，它有多少岁，所以呢，在这里的话呢，你可以发现到，就是说这个年轮呢，它会有分为两个颜色，一个呢，你可以看到就是 bright color， 比较浅一点的，通常是会发生在就是 winter to spring 那边，啊，就是说从冬天去到春天的话，植物成长的速率是最快的，所以呢，它的颜色是会 bright in color。OK， whereas 如果你讲 summer， OK， 就是就是 summer to autumn 的话， OK， summer to autumn 的话呢，通常它的颜色会比较深色，因为植物的 growth rate 它已经是慢下来了，啊，它已经是慢下来了，所以呢，慢下来的话呢，它就是会导致它的颜色会比较深，啊，它导致它的颜色会比较深，你刚才看到吗？就是 the growth is unsuitable in summer, causing formation of secondary xylem to be smaller, thicker wall. Yeah, 所以它才会 darker in color. 其实这一个部分呢，它是没有一个 clear cut. 我只能告诉你的呢，就是如果植物它成长很快的话，它就是会浅色；如果你讲它成长慢的话呢，它就是会深色。因为毕竟它成长速率最快的、啊、最顶端的时间就是在 spring 那边 ，OK 啊，它就是会有一个 growth rate 的，所以为什么植物呢？它的 growth rate 就是会起又 drop， 起又 drop， 其实就是因为它。